汽车天窗使用久了以后啊，都会出现异响、漏水啊，各种各样的情况，都是由于我们日常保养的一个不到位，导致呢橡胶条的一个老化。那么对于我们车主来说，日常如何对我们的这个天窗进行一个养护呢？今天我们就实际操作一下。首先我们家里必备的一些东西就能对我们的天窗进行一个养护。首先我准备了一瓶清水、牙膏、护手霜。还有一块抹布。那么今天我们就对我们这个天窗进行一个养护。我们车窗异响的一部分原因是由于这个胶条这两块胶条，天窗的胶条和外部的胶条摩擦中间这个沙粒导致的这个摩擦声产生的异响。那么我们日常时候就可以用牙膏和抹布对这个胶条进行一个清理。对这一周这一圈胶条都要擦拭一遍，打一点牙膏进行一个擦拭。这两个部位，这个部位和如果你盖上了以后就会产生摩擦。擦拭完毕以后家里可能这种护手霜每个人家庭都有那主要成分呢就是凡士林。那么和我们的这个胶条润滑剂它的成分也是凡士林，那么取一点打在这个胶条上，起到润滑作用。既然是护手的嘛，对这个胶条也不会产生这种腐蚀只是起到一个保养作用、润滑作用。打上以后就不会产生这种咯吱咯吱的异响。也是我们所有胶条一圈都打一圈。第三步就是检查我们这个天窗凹槽内清除这些凹槽内的这个灰尘和杂质。因为如果你长时间不清理会导致我们这个排水口天窗排水口的一个堵塞，导致我们这个车辆雨水渗透到我们车厢内部。有些车就是漏水的原因就是这个堵水孔给堵住了。那我们就要先用布进行一个清理。这个排水孔呢，在这个侧面我们可以找一根棍子进行一个疏通，最好是那种铁丝。那我现在没有铁丝，也可以折成一个弧度。如果清理好了以后我们用水进行一个检查，可以往这里面倒水。水会从我们这个玻璃副驾驶的最侧边往下流。我可以换个角度拍给大家看排水孔清理完以后要对我们的这个排水孔进行一个检查，就是倒水，往这个天窗里面倒水以后，发现这个水会流着，顺着我们这个玻璃的右侧流下来，那就是说明这个排水孔是通畅的。如果在下雨的情况下，如果你的排水孔天窗排水孔堵塞了，那么这个水就流不出来，就慢慢往这个车厢内部去渗，那么你的车顶就会慢慢人家说的外面下大雨，里面下小雨了。所以说我们定期对我们车辆天窗进行一个养护是非常有必要的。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希望我的视频对你还是有那么点小